欢迎来到秋月漫谈，我是你们的主播秋月。嘿，朋友们，大家最近怎么样呀？我在上一期播客里稍微聊了一下，对于中级学习者来说，怎么才能够突破自己的语言学习瓶颈？那这一期呢，我想分享一下自己是如何从零开始学习一门语言的。当然，也许你会问，那我想学习哪些语言呢？听过我之前播客的朋友也许知道，我除了我的母语中文之外呢，我还会说流利的英语。现在在密集的学习日语和荷兰语，我之前也学习过几年的西班牙语，但是我现在的重点不是西班牙语，所以虽然我的日语和荷兰语的水平有不断的在提升，但是我的西班牙语的水平其实下降了许多。我的计划呢是明年年初的时候开始重新学习西班牙语。当然，前提是我的日语和荷兰语的水平到了 B2 甚至是更高的水平，能够让我用比较低的成本来维持这两门语言的水平，那我就可以安心的重新开始学习西班牙语。那如果我想重新学习的话，我应该怎么学习呢？我其实有一些自己的想法和经验，那在这里就想和你分享一下。虽然正在学习中文的你，并不一定需要使用这些方法，但是也许在未来，当你学习新的语言的时候呢，可以稍微参考一下。我首先会聊一下自己一定会做的一些事情。我一定会找一个好的老师。这对有的朋友来说，也许会比较奇怪，因为在网上似乎有很多关于如何从零开始自学一门语言的内容，似乎自学语言才是最好的学习方法。但我并不这样认为，尤其是对于已经是成年人的我们来说，我们有非常忙碌的生活，那怎么样才能够让自己在忙碌的生活里坚持下去学习语言呢？找一个老师就是一个很好的方法。一个好的老师呢，能够给你一些引导，让你少走很多弯路，并且能够持续的让你学习语言，也许是通过做作业的方式，或者说通过上课的方式。总之，就是让你在学习的期间不断的暴露在这门语言之下。当然，如果你没办法找到一个好的老师的话，至少你需要找一些课程或者一些教科书来给到你
一些指引，包括发音呀、学习的语法、单词，甚至是作业等等。那你是否需要一个母语者的老师呢？我个人认为，母语者的老师有好有坏。坏处呢，就是母语者的老师并不能够对你在学习这门语言的时候遇到的困难感同身受，所以有一些语法在他解释的时候，并不能够给到一些很好的学习的方法指引。但是好处有很多，比如说这个老师能够在发音上给到你非常好的指引，因为有一些语言的发音的确是很难学习。那对于非母语者的老师而言，不管他们语言的水平再高，在一些很微妙的发音的错误上，他们的表现还是没有母语者的老师好，所以看你个人的情况吧。那第二件我一定会做的事情，那就是学好发音。发音非常的重要，这并不仅仅是对于口语水平来说很重要，这对于听力来说也很重要，因为你需要知道正确的发音是怎么样的，你才能够分辨别人在说什么。有时候正确的发音也能够帮助你记住这个语言的单词，比如说像西班牙语这样的语言来说，你看到的内容就是它的发音内容。在英语里边，我们叫它 phonetic language。对于这样的语言来说，掌握正确的发音也是非常重要的。那第三件事情就是找一本好的教科书。那怎么样才是一本好的教科书呢？我认为最好的教材呢，就是在每一章的开头，它会有一篇文章，这样的文章它是有语音朗读的，然后在这篇文章的内容后面会有相应你需要学习的语法、学习的单词以及练习的一些题目来强化你的语法和单词的学习。然后当你学习了这些内容之后呢，再回过头去看这一篇开头的那篇文章，通过不断的听、不断的读，甚至是背诵那篇文章，你基本上就能够记住你需要学习的语法和单词。但说实话，这样的教材并不总是存在，尤其是对一些比较小众的语言来说。但是如果能找到的话，那就好好利用这样一门教材。那第四件我会做的事情，那就是开始使用 Anki 去积累单词和常用句。这两点其实我在这个播客的newsletter 里边也提到过很多次，尤其是 Anki 的使用方法。那简单来说呢，Anki 就是一个
记忆卡片的制作软件，能够通过记忆卡片的这样一个方式来帮助你记住一些单词或者语法或者句子。那我个人呢，我所有学习的语言都有自己相应的 Anki 的卡片，然后包括单词以及常用的一些句子，我都会在这个 Anki 里边去记下来，然后每天不断的去反复的看。我也不需要说我一定要背诵下来Anki 上面的内容，但是我需要让自己不断的去反复的看这样一些内容，逐渐的我就能够记住我想记住的单词和常用句了。那最后一件我一定会做的事情，就是找到属于自己的沉浸在这门语言里的材料。这是什么意思呢？在学习一门语言，尤其是从零开始的时候，输入是非常重要的。那这样的输入，除了在上课，除了使用 Anki 去不断的看这些单词之外，另外的一些被动输入也是非常重要的。比如说，你看这门语言的电视剧，你读这门语言的书籍，或者说像我做这门播客的目的一样，去听一些这门语言的播客。你并不需要理解这个材料里的所有的内容，但重点在于你是让自己暴露在这门语言的环境里的。我一般会用的沉浸的材料有播客，有一些儿童的书籍以及 YouTube 视频。那看你自己学习这门语言的目的是什么，你就可以通过那个目的来让自己沉浸在自己喜欢的那门语言里的材料上。一个很好的例子就是我当初学习日语的时候，我就让自己大量的暴露在日本的动漫的环境里。我会把自己所有的业余时间都拿来看动漫，有机会的话我也会去读一些日语的书籍，然后我也会去看一些日语的 YouTube 视频，尤其是关于日本动漫的。那在这样的情况下，我就让自己在这种被动输入的环境当中，不断的强化我在课堂和在教科书上学到的日语的语法和单词。那以上就是我认为自己一定会做的事情。那有什么是我不会做的事情呢？有一件事情，那就是我不会过早的开始做语言交换，尤其是和母语者。我个人认为，对于语言的初学者来说，做语言交换是没有多大的意义的。为什么呢？因为语言交换，首先你需要有交换的内容，对吧？但如果你都不知道怎么去做自我介绍，怎么去开展一个简短的对话，那做语言交换，说实话，是对自己以及对对方的一种折磨。
尤其是当你和母语者对话的时候，至少我自己会感到非常的沮丧，因为我既听不懂对方在说什么，我也不知道怎么去表达自己。但是当我到了中级的水平之后，我就能够稍微表达自己，我会感觉自己好像可以说一些内容，然后对方给我一些提示之后，我就能够说更多的内容。所以在初级学习的时候做语言交换，其实我觉得对自己的打击大于激励，但是在中级之后呢，就是激励大于打击。那整体的一个原则呢，就是尽量增加自己的输入，但不必强求自己的语言输出。那最后还有一点，也许也是很多人会问我的问题，那就是我会不会使用 Duolingo 来学习一门语言。其实我很多年之前，当 Duolingo 还没有这么受欢迎的时候，我就使用过这个软件来学习西班牙语，我认为。但是说实话，我用了1-2个月之后呢，我就停止使用了。其实原因很简单，那就是我自己觉得我很难坚持，因为当我拿着手机在学习的时候，我常常就退出 Duolingo， 然后去看其他社交媒体上的内容了。所以手机对我而言并不是一个很好的学习媒介，并且我也不是很喜欢Duolingo 的语言学习方法，因为Duolingo 上面的语言学习方法其实是更接近于小孩子学习语言的方法。我个人更偏向于成人的语言学习方法，也就是通过大量的输入以及语法和单词的学习来学习语言。当然，每个人的偏好不一样，学习方法也会有所不同，所以我在这里提到的一些观点和方法，只能作为一些参考。那你有什么样的学习方法？如果你从零开始学习一门语言，你会怎么做？欢迎和我分享你的经验。这一期播客到这里就结束了，我们下期再见。感谢大家的收听。如果你对我们的内容感兴趣的话，欢迎访问我们的网站 realchinesetalk.nl。 你可以在主要播客平台 YouTube 同名频道上找到我们。为了帮助你更好地理解播客内容，学习中文，我们还提供精心修订的文本、相关的词汇和例句，以及和播客相关的问题，帮助你学习。订阅我们的 newsletter， 你可以免费得到一期上面提到的内容，以及更多有意思的关于中国文化、中文的内容。我们下期再见，拜拜。